组合价只要10。哇靠！这1060的真是好玩的，好习惯了。现在都出40系列了，你怎么还在用10系列？因为我想召唤3060。不要以为30系列还是个好选择啊，30系列是过去式了，40系列才是未来。但是我觉得3060的 CP 值很高。以上述的 CP 值，现在促销3060价格让你买到4060，这不是在选择显卡，而是在选择一个未来。哦。别再犹豫，赶上巨俊科技的1212促销，4060显卡加650瓦微钢金牌电源的全模组供应器，组合价只要10999，一人限一组，卖完为止。按赞加分享，留言加1，赶快分享给你的朋友，就是现在。